好像是周族的歌，叫《捉螃蟹》。好了没？好了，捉螃蟹你该准备出来了。嗯、欢迎。哇，哪里来的这首歌？这首歌是音乐课本上学来的。音乐大奖。歌名叫什么？捉螃蟹，是周族的一首歌。你可以爬山高吗？可以唱爬山高吗？喂，爬山高，爬山高。哎，哥哥在吹，你不可以这样。So play